我家里有鱼，给你2条鱼。真的啊？好吧，好吧。这位客户在网上购买了一台增氧机，花了1000多，然而只用了短短3个月就坏掉了，然后他又给那个卖家寄过去，又花了300多，因为有70、80斤重吧，差不多啊，70、80斤重，花了300多的运费给他兑过去，然后卖家又给他换了一台新的，然而装上这台新的又不行了。3天都没得啊，还3天都没有，就又不行了。你们说到底网上卖的是什么垃圾货啊？今天呢，这位师傅就找到我，让我给他检查一下。我带上了2个电容，还有万用表，看一下到底是增氧机的问题还是电的问题啊？好，你得快点。好，启动了。那么就这个相对。这个增氧机目前来看的话，转是能转，但是这个水浪啊不是很大，因为它装上的时候呢，3天以前装上的时候，哎，好奇怪哦，都没得，都不大，都没得，都不正常。3天以前他说这个水花非常的大啊，你看刚开店的时候那个水花都不大，突然又大了，哼，好奇怪。这个问题不好搞哦。都不正常啊。电压的话，首先排除电压的问题啊，因为早中晚他都试过了，那个浪花都差不多。这样，哎，烫着了。电压完全正常，225伏。刚刚我测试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啊，这里这个火线的扎头已经烧糊了，你们看，这个塑料件都已经完全烫变形了，这个线皮都烫来粘在一起了。我觉得啊，应该是这里打火花，然后导致了这个到增氧机那里的电压不稳。现在我紧一下，试一试。说哈，累死了！我全部都切得比较近了，远的什么的。哎呀，那铝芯呐，始终容易打火。铝芯容易打火啊？是啊，铝的跟铜的我接就容易打火噻。刚刚紧固了一下这个螺丝，咱们现在开机试一下。长按解锁，这个时空开关超级麻烦，不动。好了，你们看，现在这个浪花就很正常了啊。因为刚刚我们来的时候，它那个水啊，水花非常小，而且非常散，它不像现在这个水量有这么大。来把这个装备。还好这台增氧机没有问题啊，如果是有问题的话，这位客户又要花300多给那个卖家运过去。现在呢，主要就是查出是那个接头的问题，打火花导致的这个水量太小了啊。问题给他解决了，我也差不多要走了。多少钱呢，师傅？算了嘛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哪里可能呢？这么热的天气又搞过来。不用给。走，我家里有鱼，给你2条鱼。真的啊？好吧。这就是你这个池塘里面的鱼啊？啊，那逮1条就够了啊。2条，一条就够了。他们家自家养的这个花鲢鱼，啊，白水鱼非常好啊。
哎，再干一条，这个一个。一条就够了，一条就够了，一条够了，对，吃不完了。多干一个嘛，两个。来加一点水，加一点水，你看，哦，加点水，你看放。不要踩。这位客户非常的大方啊，非要送我2条鱼。好了，那就多谢了啊。麻烦了，麻烦了。走了。